我的咳嗽到底什么时候要好？那我昨天用加热眼罩真的有睡得比较好，就加热眼罩。我现在要去全家買吃的，因為我等一下要吃藥，吃一點東西對我的胃會比較好一點。这個風感覺很近。今天那個風沒有很殘暴。對。這個是熱狗蛋堡。熱狗蛋堡。起司蛋堡。起司蛋堡。現在下課來吃晚餐，要吃一家我平常就很常吃的意大利麵店，它在板橋。就那2張而已。这個藥我要分，這顆藥是鼻子過敏藥，我超常鼻子過敏，然後我都會吃這一顆。之前不是聽說就膠囊就是不是這樣子吃，是要這樣子吃，好像是真的。我真的拜託我的咳嗽趕快好，不然的話，現在晚上睡覺超級不舒服。晚上睡覺就是一直會想要咳，然後就睡不好，然後我聲音也變好奇怪。而且你知道，我真的最近可能就電腦使用過度，我真的是眉毛上面這2邊真的是超級酸痛的。就這裡有個筋，然後就會想要撥，就是有種酸爽、酸痛的感覺啊！而且我也不確定我今天能不能剪片，因為我眉上真的是太痛了，也許可能會拖到明天早上，或者是說等一下休息一下就好了。對，有時
有時候我都不知道，我根本就是在找自己的麻煩，就是好煩哦。但也就只好這樣了，頭都洗下去了，只好繼續洗啊，把它洗完，就這樣。